进。咦，干嘛？咦，真漂亮哎，真好哎！我问你，上回买染发剂咱还买的，我头发又有点白了，我想再染染。等会儿我去县里正好，我给你捎回来吧，妈。你给我捎回来。在县里头买的。在县里买的吗？好，中。来回抱着钢镚玩。你抱着钢镚吧，我等会儿去县里头。好，来，钢镚哦。来吧。来吧，去吧，奶奶抱。哎呀，那宝贝儿的，哎呀。你收拾收拾，我收拾收拾哈。好，你收拾收拾哈。我给帮忙玩哈。好，一会儿我回来给你染哈。好，装哈。出门之前先化个妆，护个肤。姊妹们，我今天用的还是卡透遮瑕，之前我用的老版，现在又回购了新版，包装看着很高级，他们家的东西我都挺喜欢用的，质地还是那么润，而且3个颜色都挺日常的，新手用也不会出错。像我经常熬夜、黑眼圈比较严重的，就用柔粉色，很轻薄的涂一点就不见了，很服帖也不会卡。脸上这些斑斑点点，粉底根本盖不住的话，就用这个深色，点涂拍开，盖得很好，而且很自然，也不会暗沉。再上个粉底。看融合的更好了，最后再用提亮色提亮面中，整个脸就饱满起来了，精神多了，而且在脸上扒得很牢，天热也不会脱妆。今天的妆就这样化完了。这个我给你剪剪吧。还给我剪吗？你可害怕？你可相信我的技术？好了，你还是叫大厂剪吧。我明儿再见面的。啊？还给明天还给人家见面的。给谁见面？出给狗见面了。主要是这样。有，好。没事。你真敢下手，你给我推秃了。没事。我这推一个大口子，你说没事？没事。可以修。我都摸着了那大一个腰子。你头发多不碍事。别在这推了啊，老板。我知道，我就是给大家说一下，你为啥好剪学生头？你看俺的发际线多高。你滚！我自己往哪推的？你四肢比四肢还要高2米。起了不是？咦，帅得很。来给你这剪下来，然后你洗，然后再染头哈。好剪不好剪？好剪，你看一整张都剪下来了。看是吧？你也别说，这个睫标吧，这是。好。赶紧去洗脸吧。好，我洗脸。好。头发一染就是年轻好几十岁。年龄好几十岁是吧？这是裙子重不重？中，让我看后边。后边站不站？还显瘦还好看。哇，你这个还年轻多了。你干嘛？看奶奶好看不好看？好看的，比桂花好看。这孩子说的啥话？你都会的你。看奶奶。看钢镚都齐了。耶，钢镚，奶奶齐整吧。真好哎，真好哎！说你爸说啥话？比桂花还好哎。